你看港乐有很多歌词写的很有人生哲理，而且真实的一些文人文学啊，比如说我唱过的《一生何求沉默是金》，这个八个字基本就能够引出无数的话题。沉默是金好像是任何一个时代的一良药，是一切问题的答案。一生何求呢，似乎又在揭示着很多答案又没有答案，看似一个悖论，但恰恰这两首歌在我看来是很完美的统一在一起。